你要干嘛？我想看一下谁是谁啊？这是姐啊。姐最近啊。最近。哎呀，怎么这么甜呢？啊，昨天嘛是。昨天在车里等拍摄的时候是。上午。这蕾蕾啊什么06年1月1号拍的。？OK， 厉害，棒。这是后面是谁？后面是服装老师在帮我弄衣服。还有联系吗？没有联系了，已经走散了。你还记得那一刻吗？这场戏我不记得，其他有些戏的部分是我是记得的。我印象最深的蕾蕾角色是小飞流，太棒了。你那会儿其实是知道表演是怎么回事了吗？其实拍《琅琊榜》的时候是一个很奇妙的过程，因为飞流永远是单线程。那当时我就